原本祥和的夜里，突然大地崩裂，大厦火光骤现，照亮了一只巨大怪物的身形。而怪物所在的位置正是前女友的公寓。人群奔逃，小怪如蝗虫四散，男主一行却向最危险的地方逆袭。长桥断裂，飞机坠毁，亲友丧生。怪物张开大嘴，一口咬下，只剩摄像机滚落在地。是地球毁灭，还是逃出升天？这部提名13项、获奖5项的最佳科幻电影《科洛弗档案》告诉你答案。这是一部第一人称视角的伪纪录片。军方在曼哈顿怪兽事件之后，在一片断壁残垣中搜索，发现了一台录像机。录像机中的内容被军方高度保密，封存成为科洛弗档案。影片一开始，男主小罗将要前往日本工作，弟弟小杰和女友莉莉为他举办了一场鉴别派对。在派对上，小杰将拍摄的职位交给了朋友哈德。哈德原本有些不乐意，但是小杰却说哈德的暗恋对象娜娜也会来参加派对。这一番话说服了哈德，自此整部片子的视角就转移到了哈德身上。小罗和前女友贝贝在派对上发生了激烈的争吵，两人不欢而散。贝贝带着现男友离开了，而小杰和哈德则当起了人生导师，在阳台上开导小罗。然而就在此时，一阵剧烈晃动，汽车的警报声夹杂着人群的尖叫声，震耳欲聋。远处的灯光也接连熄灭，新闻中开始播报地震新闻。然而接下来的一幕却让他们明白，这绝非地震那么简单。一行人上了屋顶，远处的建筑突然发生爆炸，火光冲天，人群四散奔逃，几个火团朝他们袭来。小罗等人赶紧逃到街上，却发现自由女神像的头被一股怪力扔到了大街上。众人还在惊诧眼前的奇观时，不远处一个巨大的身影掠过建筑，一闪而过。帝国大厦轰然倒塌，几人躲进超市，窗外的建筑仍在不断的崩塌。等到那个巨大的身影走过后，一行人来到街上，往日祥和的街道如今已是烟尘弥漫，化作一片废墟。面对眼前一片狼藉的景象，小杰提出必须离开曼哈顿，于是一行人沿着布鲁克林大桥离开。然而巨兽的尾巴却突然席卷了布鲁克林大桥。走在最前面的小杰不幸遇难，如今桥面断裂，曼哈顿就变成了一座孤岛。巨兽的吼叫回响在奔逃的人群之中，一行人只好再度回到市区。远处的巨兽身影在直升机灯光的照射下若隐若现。这时，巨兽身上开始掉落下一些零零散散的小怪兽，这是一种寄生虫，它们行动敏捷，唾液含有剧毒，落下地面后迅速开始分食人类。此时，小罗听到了前女友贝贝的语音消息，他已经失去了弟弟，不能再失去自己另一个挚爱。哈德、莉莉还有娜娜放心不下小罗，决定跟他一同前往。可莉莉所在的公寓刚好就是巨兽肆虐的区域。就在几人往前走的时候，巨兽突然出现，庞大的身躯撞开建筑，身后的军队也集中火力向巨兽射击。坦克、火箭弹、各式武器轮番上阵，四人被重火力和巨兽吓坏了，逃到了地铁站。这时，小罗发现沿着地铁轨道刚好可以到达贝贝的住处。一帮人跳下轨道，以为这样就能逃过头顶的巨兽，可没想到还有从巨兽掉下来的小怪等着他们。小怪们长着像蝗虫一般的躯体，但却生有一张奇大的嘴巴。娜娜不幸被小怪物咬伤，一行人躲进地铁的维修站，简单处理了娜娜的伤口之后，哈德觉得众人不能再待在地铁站里了。阎王好惹，小鬼难缠。此时他们必须到地面上，这样还能有一线生机。娜娜很快出现了中毒的症状，一行人来到地面上，得到了军队的救助。但娜娜还没有得到军方的治疗，腹部就像一个皮球一般爆炸了。这就是被小怪兽咬伤后的死状。几人又失去了一个朋友，可此时的小罗仍然惦记着自己的女友。士兵拦不下他，只能对他说，倘若没有办法在24小时之内消灭巨兽，军方就会对曼哈顿实施毁灭性打击。小罗一行必须在这段时间内撤离这里。莉莉失去小杰，哈德失去了娜娜，两个人都失去了自己最爱的人，他们也不愿看到小罗沦落到跟自己一样的下场，决定继续帮助小罗寻找贝贝。几人终于到了贝贝的公寓，可此时公寓已经濒临坍塌，颤巍巍地靠在另一栋大楼旁。三人没有迟疑，就进入另外一栋大楼。电梯已经损坏，三人只好走楼梯爬到顶楼，随后跳到贝贝所在的公寓的顶楼。一行人终于在倾斜的房间中找到了已经身负重伤的贝贝。几人拔出了扎在贝贝体内的钢筋，简单处理了伤口。
在这个位置仍然能看到巨兽在城中肆意破坏的场景。一行人赶紧离开这里。此时，楼梯中突然窜出一只小怪兽，好在小罗及时取下消防斧，解决了怪物。他们顺着楼梯逃到外边，他们加快脚步，因为必须得赶上明早6点的最后一班飞机逃生。军队仍然在和巨兽殊死搏斗，无数的直升机坠毁，撞向大厦，轰然爆炸。巨兽张着血盆大口向众人嘶吼。就当众人到达停机坪时，由于人数太多，4人无法全部逃离，只能让莉莉先离开。不久之后，另一架飞机降落，主角3人上了飞机，而军队仍要在这里严防死守。摄像机记录下了军队用尽一切方法轰炸巨兽的壮观场面。巨兽倒在了烟雾之中。就当他们以为巨兽被打倒时，巨兽却拨开云雾，突然咬住他们的直升机，直升机坠毁。此时距离毁灭性打击只剩15分钟。哈德3人大难不死，从飞机的残骸中逃了出来。可就在这时，巨兽已经找到了他们。哈德凝望着巨兽庞大的体型，他那怪异扭曲的身形遮蔽了整片天空，2只怪异的眼睛瞪着哈德，一口就把哈德吞进了肚里。摄像机摇晃着，镜头从哈德手中脱落。等到镜头稳定时，画面中的哈德已经身首异处。为了能让影片继续，小罗捡起摄像机继续拍摄。他带着贝贝躲到了一处桥洞之下，兜兜转转了一大圈，他们没能逃出曼哈顿，反而来到这座城市的正中心——中央公园。小罗看着镜头，沉思良久，他知道自己是逃不出去了。这一番话就是自己的遗言。一声轰然巨响，打击来临，摄影机画面也永远定格在这一刻。自此为止，科洛弗3部曲的第1部结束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只怪兽目前还处于幼年期，也就是说，它目前还在成长中。成年的巨兽体型大概能达到平流层，长相酷似希腊神话中的大地巨兽贝西摩斯。至于这只怪兽是如何出现的，这也算是第1部剧情中所埋下的伏笔。而在之后的故事中，相信我们应该会得到想要的回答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关注小莫，每天1部好电影，我们明天再见。